谢谢主席、各位委员、各位政府官员，还有我们工作同仁，大家午安，大家好。我们请主席讲一下吧。请主席讲。江委员好。哎，主席长，你好哈。主计处哦，因为对我们这个政府的分配，主计处在做嘛，对不对？嗯。各县市的这个分配款都是主计处在主导这个嘛，对不对？是不是？补助款，补助款。对对，补助款。会诊，对对对，补助款，对。对对哈，这个，诊，嗯。哎，那我是想说哦，请问你一下哈，这补助款哦，各县市它是怎么样去分配的？我们补助款有两种，一个是一般补助款哈，一个计划型的补助款。那计划型的补助款是列在各个部会，按计划实际需要的情况来编列。那另外呢，还有那个一般补助款是按照有关的那个指标去算的。那现在我要请问一下，我比较关心的就是现在目前哦，有很多的这个县市合并以后变成这个县辖市了嘛，对不对？那像我们嘉义市来讲的话，什么都没有嘛，因为人少地少。什么没有，对不对？那现在是我上次也讲过嘛，哈，我们希望说，哈，这个除了这县辖市以外，我们希望这个财政啊，都应该哈要比较是说，不要因为县辖市它就混得很多，那我们这个不是县辖市的就混得很少。那现在假如说这个现在目前这些混已经变成县辖市的这种情形，那我们现在就是没有这个啊入这个县辖市的这些县市哈，以后的分配这个补助款要怎么做？是跟委员报告，现在就是因应那个县市升格的问题啊，那个财政部现在正在修那个财政收支划分法啊，就是会把那个直辖市啊，还有那个其他县市的整个财源需求等等做综合的考量。对啊，但是现在目前来讲的话，这个新的县辖市已经开始在启动了嘛，那你财政收支嘛，我听到说有啦，有在改了，有在改了，楼梯响啊，没有看到人下来啊。正在研修，现在正在研修啊，正在研修，财政部啊正在研修这个财政收支划分法。在研修什么时候可以研修完成？你晓得吗？应该是这个会期还下个会期，就是会配合这个直辖市的那几个直辖市的改制啊，会配合这个时程来办理。所以还来得及，来得及。我们希望说哈，主席长哈，我今天就特别的要跟主席长报，就是希望说，你这个财政收支划分法要跟这个所谓县辖市它的成立啊哈，它的合并成立以后哈，那个要能够连成在一起啊，不然的话到时候又是拨缴的一种又出来了，好不好？是会。好，那我另外就是说哈，关于这种这个莫拉克台风的灾后的这个重建特别预算案哈，原则上来讲是由工程会跟经建会跟主计处去编列的嘛，对不对？会审查，分别审查之后汇编而成。谁审查？就是属于公共工程的部分，好，公共工程委会审，哎，就是那个跟经建会、工程会有关的部分，他们也看过，然后综合的是我们主计处审核之后提报出来的。我现在所讲的跟你也许没有关系的，我是认为说我们这个预算哈。其实我们对这个灾后的哈，这个1200亿啊，我们都是基于一种这个大家都是对灾期啊，我们都当然是希望赶快能够给它复建嘛哈。但是我这个是我们立完的问题，我是觉得说哈，当时我们在这个审议的时候哈，我根本就没有看到说哈，到底我们这个拿出来以后修正的到底是什么，根本就没有啊。所以当时在这个会场来讲的话，就是主席殿啊，下面就没有意见就过去了。我是觉得这个哈，那我想这个不是主计长的这个问题啦，就是说当时这个是协调以后啊出来啊，这个资料都没有给我们委员呐、啊。那假如说根据我们内政部一会议规范的话，一个不管是预算也好，或者是关于这种这个法案也好，或者资料也好，没有给这种这个参加人呐、啊，他这个是有瑕疵的，是可以撤销或者是无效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决议呢。所以我想哈，在这种情形来讲的话，我们希望说哈，当然以后假如有这种这个情形哈，当然我想我们立完了一定会讲说啊，因为时间上来不及，时间来不及不是理由啊。在那个第六会期的时候啊，当时啊，这种这个我们在当时有这个委员会是有叫做联合委员会嘛，或什么样，我记得忘记了哈。那当时在这个委员会在讲什么，民进那个
那个台联呐、啊，台联拿了很多那个预算出来啊，一大堆啊，几百份啊。啊，他为什么他要跟这个政府有讨价还价的这个机会啊？但是那个提出来，我们都错误连篇的这种这个什么都有啊，但是我们不晓得他是讲什么，对不对？他根本就不晓得，就一直念。我就问他说啊，这是什么？为什么都没有看到这种资料呢？啊，就一直念就通过了。所以我觉得说，我们这种这个不管怎么样是太粗糙了，真的太粗糙了。当然，我想这个有待于哈，这个委员会以前我跟他讲以后，这个以后都有花。但是宴会哈，这个像这一次的这种1200亿啊，我们都不晓得资料在哪里啊，根本不晓得说现在到底在讲什么，就大念念念啊就通过了。这个我想哈，以后还是要这个执纪长啊，假如说遇到这种情形的时候哈，因为你也当时也都可能就是这方面可能在协议的时候，可能你也都有参与嘛，对不对？好、哦，那可能这个要叫他们赶快把他这个，把这个资料啊，能够赶快用写的用打的，最起码你要很简单给我们的委员晓得嘛，我们委员都不晓得啊，一二三都不晓得啊，是什么东西啊？好、哦，我想这个是比较粗糙了，这样不好了。哦，我们不是说反对，但是没有给我们的这种这个资料，然后有时候说都重复的，看到报纸里面说前面有规定，下面也有规定，当然不会没有很大的这种这个资料难行，但是好像都是有重复的。啊，一个所谓这种这个助演这出现的这种这个情形，好了，我想这个情形啊，就是说我们希望啊，能够以后啊，在这种这个非常重要的哈、哦，我们希望给委员能够有一个想里面内容是什么，好、哦，这个第二种的跟我们的这种这个主席长哈、哦、做一个一个报告了哈、哦，好，我想这样的一个情形，我们请主席长回去，我们请这个审计部哈、哦，我们这个审计长，审计长哈、哦，好不好？江委好，那审计长，你现在在我们嘉义市啊，这个审计部的嘉义的分数啊，现在建得很漂亮嘛，哈，我们希望说，我们希望说这个建筑漂亮哈、哦，里面工作人员效率也很漂亮的，好不好哈、哦？谢谢。因为这个不晓得到底房屋这么漂亮啊，工作什么样情形哈、哦，我不晓得哈、哦。不过就是说，跟时间再停一下，那个我给你报告一下，那个我们嘉义的审计室的主任有来。啊、哦，有来是吧？对，哦，没关系，这个我想，因为是新的啦，这个审计室的这个主任也是新的，我们希望说，跟着我们的这个主任哈、哦，特别的这个报告哈、哦，我们希望说，因为这样一个比较好的一个环境，以前是破破烂烂的，现在比较好了，那工作哈、哦、要非常的这个有效率，然后跟我们嘉义市政府的配合哈、哦，也要非常的融洽了哈、哦，也算融洽。在以前那个主任呢、啊，好像是会有找麻烦的这种这个情形啦、啊，然后上次我是不好意思讲了、啊，就是新的跟你没有关系嘛，我是想说，从今以后啊，跟县市政府，啊，当然他有违师的，那我们就要怎么样给他处分没有关系嘛哈，但是假如说没有的话，我们就他的这种这个审核要快一点呐、啊，不然就是慢吞吞的哈，嘉义市政府也很担心呐、啊，万一说他有这个问题啊爆出来的话，这也是很不好嘛，啊，其实我们环评会市长是很认真的啦哈，所以不要怕。我们大概不会有什么违师的情形哈、哦，这个是这个第一个哈、哦。第二个是说，我要跟那个审计长报告哈、哦，在这里面也有看到说哈、哦，我们的这个年度书证计划执行的情形哈、哦，这个有关于这种各单位年度书证计划的执行，由本部的审计业务研究委员会来负责考核。那我看的这个，当然你们是内部的一个作为，我不晓得哈。研究一般来讲的话，负这个所谓他真正的执行的这种这个单位啊，好像是很不宜的。一个研究的委员会，他可以负责考核。我不晓得这个审计长，这个研究委员会到底要做什么？谢谢委员的主教哈。首先就是在嘉义审计室这个办公厅舍，这个都是院里面委员的支出，所以我们有一个新的办公室，环境改善很多。以后在业务上，我们还是本着这种公正客观来处理。谢谢。那么就是在业务的一个执行，我们定有一个年度书证计划。那书证计划呢，我们有做一些自行考核的一个工作，除了说由各审计处室自己考核以外，那部里面是有一个啊幕僚单位，是一个业委会，等于是来负责执行整个审计部的一个业务执行的一个考核、一个评核的一个工作。我是说这个，你是一个研究哈、哦，一般来讲的话没有很少去做这个真正的一个执行的工作了，啊，你研究的就是这里面有很多事情你可以。拿出来这种做什么一个检讨，但是执行来讲的话，我想不是应该是研究委员会在做这种这个。他等于是审计长的一个幕僚单位哈，帮审计长来做一些管考的工作，然后派人去查证他的各审计。这个名称是不是可以改一改啊？
我看起来好像不太适当了。这个研究是我们在学术里面研究嘛，就是这种情形。那这种观念哦，就是说你给人家看起来这个单位不是在做一种真正的执行的一种考核的单位，而是一种研究的单位了。那我想你把它改一下，好不好？就是什么把它改一下。这个好像不太搭调了哈，这种情形哈。好，另外就是说哈，因为时间关系，我最后一个跟这个实际长这个报告哈，就是关于在这里面有涉及到有关于所谓这种这个。审计综合的绩效里面呢，当然这里面讲了很多了，要数证性、合法性呢，核定这个财务的这个责任呢，我想这个是非常好了哈。那我只是想问一下，就是说在这个第三稽查财务上的这个遗失哈，那当然就是说你有涉及重大违失、处分不当啊，你会报请这个监察案来处理哈，或者移送这个检调机关啊侦办哈，这种情形有好几件嘛哈。那在后面你有列出来哈，我只是说在这里面，也许我不太了解哈，比如说。像这里面来讲的话，因为我是教育界出身的哈，像国立台湾体育学院哈，18的这个在这个第几页啊？11页哈，国立台湾体育学院哦，这个当然是很久了哈，改制为这个现在已经改制国立台湾体育大学，它的这个办理迁校计划里面呢，这个是有什么缺失啊？哦，这个是因为它要迁校哈，迁校它本来在台中，然后后来又到应该是在嘉义。有嘉义现在有啊，出来一个第二校区，但是呢，他这个两边这个校舍，他没有做一个好好的一个利用，他本来是要整个搬过去，后来又不搬了，但是嘉义那边又盖好了。嘉义那个不是说嘉义县政府的那个体育场里面在使用吗？他现在是等于是有两个校区，他要迁校以后。又没有照他原来的计划去迁过去，又想留在台中，所以这里头在使用上有一些效能过低，我们请他来做一些。不是什么违失啦，只是说他那个没有去使用这个这个黄色嘛，对不对？对，就是我们希望他这个盖好的教授。这后来有送到监察院去吗？他现在是嘉义那个地方哈，使用的这个情况哈，就是说他拨了很大的这个土地，但是呢使用一部分。没有造原来的计划。那这个给他这个，就是说这个缺失啊，你给他这种这个主灾以后哈，有没有送到哪个机关去做一个处理？我们送给监察院，那监察院在调查。啊，现在是怎么样？现在调查完了没有？监察院哈，他是请这个教育部，还有这个台中市政府，他们要好好来检讨，希望提升那个使用效能。是啊，是啊，是啊。我没有说讲这个学校怎么，我是说，这个情形啊，到底他现在处理的结果？因为监察很多哦，就出来以后哈，他的结果就没有了。我希望说哈，这个是结果是什么样的情形？我们继续来督促他，好不好？继续来督促他。好，谢谢。